应对菲方在仙宾礁的准座滩，我们应该怎么办？大家好，东龙。据环球网等多家媒体报道，目前在仙宾礁，菲律宾企图复制在仁爱礁的准座滩。两条船目前呢并排在泻湖内靠泊45天，而且完全有向泻湖周边岸滩冲击的这种存在，也说明呢目前中国海军海警在周边的监视能力，包括监视效果起到了重要作用。我想近在咫尺的中国海警，包括中国海军，绝不会允许出现类似的状态。如果以高航速向周边的岛礁发起冲击行动，很显然呢，这个准座滩将会形成。下一步，如果围绕仁爱礁，包括仙宾礁保持这种持续对抗，他认为呢，美国的援助有可能会近在眼前。所以目前对这种准座滩赖着不走，以及呢南海赖皮这种行动，我们要做好充分准备。我想呢，我们绝不会允许仁爱礁事件再次出现。如果真的有类似的行动，我想呢，以下几种办法可以采取。第一是高速拦截。我想在菲律宾在泻湖内的这种驻泊，我们海军海警看在眼里，而且近距离对峙是常态化。如果一旦有这种动机或者是意愿，我想呢，中国海军海警会通过高速航行截断航线，防止菲律宾出现类似的状态，而且通过各种舰载武器装备的拦截，也能够取得一定的效果。所以从这点上看呢，对于准座滩，我们现在应该是做好了万全准备，否则的话，我们不会有优势的数量的船只在周边进行监控。再加上目前情报体系和其他的这些手段很先进，并不是像在当年仁爱礁菲律宾座滩那样情报滞后，现在时刻可以对菲方的行动，包括舰船的参数进行测定。一旦有冲击的企图，我想拦截的能力，包括在泻湖周边形成中国版本铜墙铁壁的能力，比1999年要强得多，要大得多。第二当然是围困喽。如果一旦出现这个状态，我想呢，强拖包括各种驱离行动，应该是正常执法的核心。因为在我们的领土范围内，咱们什么都可以干。像之前菲律宾的破船在仁爱礁上坐滩，由于舰体结构高度腐蚀，很有可能还会出现其他问题。那如果我们在仙宾礁也以保护海洋环境，防止菲方排泄的各种油污对海洋生物构成影响，这样呢可以通过拖拽的方式把它完全搞走，这样呢可以通过海上的拔河把菲律宾全部搞掉。所以这个对于我们提高在南海的防御能力能够起到重要作用。当然了，我们的各种拦截行动包括打击行动力度会明显提高。如果真的水炮不停，那就火炮伺候。因为在中国领海内，在中国主权范围内，一切入侵行动都是引发局部冲突的核心要素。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如果强行在中国领土上坐滩，而且以各种借口进行各种掩盖，没有任何作用。我想我们海军海警在周边的监视行动、监视能力在提高，对于各种意外情况和对方动机的判断达到空前状态。另外呢，对于准座滩，我们现在应该是心知肚明。实际上呢，在周边任何行动，中方都可以进行监视，而且通过海军海警长时间密集的对抗，菲方想干什么能干什么，咱们早心知肚明。所以预防性的措施和手段应该是再进一步增加。所以通过这个点呢，我们形成在泻湖周边重要岸滩的铜墙铁壁效果非常明确。一旦对方突破各种阻拦，然后呢以撞击的方式进入到仙宾礁，我想拖拽能力包括其他的这些强力手段应该也是选项。所以相信海军海警已经做好了充分准备，绝不允许仁爱礁事件在仙宾礁问题上重新被复制。